小鸡，老天保佑我们再次见面了。不过这次，我一定不会让你们再跑掉的。 好像很好吃，有蓝田我的胃刚刚好。熊大鸡怎么还没来呀？我们喊一下它吧。嗯，熊大夫，快点！来了来了！熊大鸡跑了，我追！哇，这里的蘑菇好漂亮啊！是呀，不过这些蘑菇很奇怪呢，可能会有毒。有毒？熊大鸡。 应该不会吃了蘑菇吧？师傅这么聪明，怎么会吃呢？我没吃。鸡丁，那要是中毒了会怎么样啊？嗯，脸会变成方的。哈哈，开玩笑的啦，可能会心跳加快，大脑充血，眼往外凸，严重的话有生命危险哦。 会让人晕倒的。哇，瘦高高，我发现了好多鸡腿。鸡腿？在哪儿？在哪儿啊？我来了，在哪儿？在哪儿啊？你看我们前面，哇，狐狸长鸡腿了，好想吃啊！你是鸡丁。
你是纪小龙，我们是快乐的小鸡，我们的生活多美好，我们是快乐的小鸡。放手，快把我师父交出来。又来了两个新朋友。黄鼠狼看起来有些不正常呢。原来是这样啊，小龙，我们要小心这里的蘑菇，他们肯定是吃了蘑菇，所以神志不清了。小龙，快趁这个时候把熊大鸡救出来，快跑！小鸡，你们慢走。小鸡。小鸡，逃跑是没有用的，束手就擒吧！快跑啊，小龙！站住！别走，不好！师傅，什么师傅？熊大鸡，熊大鸡！一个也别想逃，乖乖的投降吧。大家快屏住呼吸，空气里的孢子粉有毒。我快憋不住了，好难受啊。你们中毒了，我也中毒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熊大鸡，你没事吧？我累坏了，实在跑不动了。什么东西呀？放开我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完蛋了，我们可能遇上空调菇的攻击了。怎么办呀？救命啊！熊大鸡，我来救你。小龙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没看到吗？可怜的熊大鸡要被它吃掉了！救命啊！放开！臭蘑菇，竟然敢动我瘦高高的猎物！胖乎乎，你能够容忍他抢走你的烤鸡大餐吗？不能。你能够容忍他抢走我们的理想大业吗？那就和我一起拿起武器反抗吧！小龙快看呐，黄鼠狼竟然在救我们！真奇怪！他把小鸡放了，快去抓鸡！熊大鸡，熊大鸡，快醒醒！
是最冒险的 party。想跑我一定要抓到你，挺起胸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，睁开眼这是哪里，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